我相信整首歌能打动你心的都是你的回忆，也许你的幸福就是人生感动的爱，感动的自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。说起刘德华，想必是给很多人从小长到大的一位巨星，从我出生之前就一直火，直到现在还是非常的火。很多明星都有自己的巅峰时期，刘德华也不例外。忘情水，德华的自然专辑一出，便立刻在全亚洲畅销，在当年的销量就超过380万张，这已经非常接近张学友的《吻别》在93年的400万销量。从此，忘情水加一户小，几乎全球华人都会唱上一句，并且成为了刘德华的国语歌曲，拿到全部上千首歌曲的代表作。凭借此歌，刘德华成为了全国家喻户晓的天王巨星。啊哈！给我一杯忘情水，让我一夜不流泪。所有真情真意，任它雨打风吹，付出的爱收不回。啊哈！给我一杯忘情水，让我一生不伤悲。就算我会心碎，不会看见我流泪。就像我会喝醉，就算我会心碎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和转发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